土地公是台湾区普遍的信仰，行人喊做伯公，看得出关系个慈母。各地的伯公庙建筑含个伯公的形式如木马腔样，其中风水样式的伯公含个系六对客家人有味。不过，廿20年来，起伯公庙的方式有会改变。屏东一家礼品公司专门生产伯公艺术物，礼片又省，全台湾旅游人都能买，还卖到国外去也有。用工厂生产线的方式来做嘅伯公艺术物，对民间信仰文化会有乜嘅影响冇？来看下呢个报道。客家种嘅伯公虾，但是唔系提中条上面，就是提太鲁顺。昨天向议论嘅开中伯公改贴片。提一副相比嘅人家录卡。议论村呢，伊个开庄伯公啊，非常凄美哦。即係話人家嘅貨房地位hết吼。啊，其實最早個議論嘅開莊伯公啊，哦，也要為嘅魯血人來也嘅所在。啊，以前呢也偏有一頭啊，也個太陽樹啦。哦，啊，後來伊den利物嘅人呢，啊，愈睇下嘅起下嘅貨房，啊，攞俾伊下嘅愈係議論嘅落架嘅街屋啦，好睇啊！啊，伯公呢，睇下也有百個人人嘅歷史嘅嗬。總嘅行嘅人美食跌高嘅問伯公愛曬父母，唔過伯公以搶唔到上。以前也有請求伯公講，係咩伯公愛曬下攞杯來參愛起下嘅伯公壇。啊，但係見跌高嘅啊，你吼啊伯公唔答應，因為睇下客觀嘅，迄個百個人人。變咧係個特殊啊，你冇唔好講啊哦，摕老杯安尼，我認記啦，侬凡是伊都睇下係舊嘅，睇下做路舊嘅路，伊都唔會曬出去迄個啦，變成個慣嘅啊，習慣啦，他都在這邊習慣了。電視亭羅樹偉風水型嘅伯公下，也睇你普天南村嘅開莊伯公係六對客家人有嘅。因為早期咱哋咧祖先來啊，吼，可以講經濟方面過無安好，所以也就愛建築嘅材料吼是要錢，啊用最天然嘅啊，攞所謂嘅就地取材啊，石頭最多，吼，啊石頭又硬，啊個可以長久來也嘅保持。啊，所以呢，愈念也就鵝卵石，啊，愈推伊結起來吼，啊結伊個安尼小山丘，吼，非常強吼。也從六國亭伯公下用甲嘅日本富雅屯中國良田景觀嘅樣式，喺1929年起嘅，因為呢批利沃祠堂改建，要存嘅材料就拿來去伯公下，又因為睇呢批嘅瓷片，嗰所按到瓷片伯公。啊，伊個愈係日本時代所起嘅吼，咱哋可以看到伊個伯公嘅建築物，伊係用嘅細色嘅，吼，啊，伊個活動也非常特殊吼，都有日本嘅一種風格建築嘅一種嘅方式吼，啊，伊個伯公廟咧，伊推起咗伊個涼亭式嘅，啊係六角涼亭，吼，啊，伊個安尼半個剖面的伊個伯公啊，非常特殊吼。事實上，行人同伯公有改層嘅關係，同意改錢。土地公對我哋客家人講係咪伯公啊？就是講所有嘅神明都係最親切嘅。伯公都係出家碌卡人阿公嘅哥哥嘛。所以家庭有乜嘅事情，也係家庭對個農事，比如講學煮嘅雞，乜嘅有乜嘅磨筍辦。阿媽就會點向去求一個土地伯公，係咪可以保護伊五穀豐收啦，祖嘛可以推生意值啦。啊，在一塊土地上，咱哋起初呀，是要有一個一個守護神啊，咱哋講守護神。啊，也係講咱哋咧村里長啦，或者咱哋當地嘅一個派出所哦，幹起嘅嚇，有安尼一種嘅 TV 都錯，啊來保護咱哋生命安全哦，甚至於迄個喺總體嘅人啊，本身心裡面吼有乜嘅困難啊，來同伯公送一下香啊，講出心理地步嘅話，吼啊，所以我都講伯公也可以當你們的這個心理治療師哈。
几乎我们初一15都会到北公或者冲窑啊，我们传承那个老一辈的那个婆婆的那个传承它下来这样子。初一15我们都会去拜。唔过，谈等时代改变，人同土地的关系近来见唔清呢。为到在个建立人同土地稳定安好的关系，屏东县文化处潘兆清北公发通，希望带动民众更高了解屏东亚的土地。因为我们看到现代人呢，同土地的关系已经断绝了。或者你在沿山公路看到一来都卖土地的那个打内嘛，卖土地象征什么？因为一片土地的开垦，它一个加速。也就是说，一块土地底被俺们录下嘅土地，加出嘅土地呢，有5代人的神话，5代人的故事，5代人的欢乐、血泪，什么都在这里。一块土地呢，专属的2边呢，就听一边买到一片土地人，他完全对这块土地的故事、过去、未来完全没有感情，他是没有感情，因为他不知道。建造方式呢，很特殊的就是说，它的那神龛底下会有一个土地龙神，这个地方呢就可以判断说，这是一个客家的一个建造方式。还有呢，这后面呢，在后面有一个化胎的方式，化胎的方式，所以呢，这个就可以看出这是一个客家的一个土地公的一个建造方式。文史工作者带领民众来到尼埔路边村的北公下详细解说，因为路边村有行人和老人平铺出3枚族群，嗰座北公下的样式是也没夹到的各族群的东西。怪奇怪，是河洛人的北公，按样看来清参客家人的北公，其实调查起来是应该河洛人请南店客家师傅来大家去个北公庙，所以呢。客家师傅一路用伊个方式，用伊个安尼传统客家的北公的个做法，路安尼做吼。所以伊个也非常的非常特殊啦吼。河洛客家伊个文化也插腔卡。我们左边、中间、右边有3间庙。路边村的族群文化很多样，也只个看得到河洛人的北公下，平埔村人的老祖祠。没有行人的北公下，他本来是老祖庙啦，后来江本人那讲呢，还咧烦，所以呢，伊都变化到那个用客家式的土地公。但是人对信仰他不敢随便抛弃，所以您整个观察的时候还是不一样这些特色呢，大同小异，但是那个小异很重要，那个小异就是显出那个。这个民族的那个掩藏的部分，3个族群因为有一个北公的新应用，伊个北公生的时候呢，伊3个族群的人会向下来一片，伊个期盼祭奠，也使得地方上，南定一条族群，大家人能够平平安安。实际安尼行一转，民众对北公的信仰就很高了解耶。对土地公的形象就是十分的贴近人民，这是第一个印象。再加上看到它的演变历史，我发现它真的是随着不同的族群融合来做发展的。照北公下的建筑形式、北公的样式，看得出采体南旧的信仰文化。不过20年来，按样的去北公下有个变化。渗透路顺摆到规拉的照片嚟嘅北公下，各种尺寸大小，爱简单也系爱派头，颜彩唔同。基本上我们模具在开发的时候，上方都会已经预留要吊挂的地方，那些挂钩都已经预留好了。那一般原则上，整座土地公庙做好上完漆，这是成品了，那就是直接吊上卡车。屯北公下先做片来卖嘅，就是一間禮品公司，用工廠生產線嘅方式，屯民間信仰該愛有嘅東西做到像商品來賣，工人替工廠分批屯國家做好，再個屯嘅連縫模內薄木位個雕塑廢材也調製做好，慳把有人愛就做得查到現場來雕來按。咱佇外口咧做是起大間嘅，咱即馬來甲改來當工程。
安尼若年岁较有，嘛较袂失业，搁再算讲田头田尾四辈拢有土地公庙，所以咱在这个土地公庙的部分，咱就是来甲开发，开发了后诶，各地区大家感觉讲我开发这个土地公庙真理想、真方便，搁会当省钱。所以的时阵，家家就拢来甲买，咱就有市场能够做。因为迄开幕的生产，高速北公下尾当米量60分，都做到穷用，全部结合办事。早期是用玻璃，用水泥先堆一个体，用玻璃来插。即摆的时代咧，你若是讲用安尼的生产量就慢。咱即马就是甲伊像即只风，甲伊高高咧，用水泥甲伊高高，搭到过雕刻，过雕刻的，搭到过开模咧，即个工过，咱甲伊开模起来，安尼咱就会当2工生产一只。唔讲风吹日早，你唔是按旧来做，本钱够便宜。将爱去办北公下尾三上边呢，韩国体检厂爱调爱按也调洗条，因日就作为下山。我们主要有路边有展示场，那还是比较年轻的，他们就是会从网络上就是搜寻关键字这样子，就是庙宇啊，然后就可以找到我们，然后在网络上跟我们联系。那我们再派专员去看过现场之后，再由我们这边订单下来之后，我们再在场内制作好，然后再送到现场安装，1天就可以完成了。有上工有上钱，高速亚健礼品公司出产的北公虾改小条，买到台湾上下一共都有，连国外没有。唔止北公对亚种量下班就作为好的片的北公虾有纳几毛，唔过民众已经受骗呢。北公拢用变得制式化吼，我做唔出也俺的真正年代俺头摆北公的嘢，俺的真正的含义出来。古俺的讲讲也还不要师傅磨下咧。全部用工厂的安尼方式来做，安尼真的北公的嘢安尼那种真正的内涵吼，我感觉我磨下来，安尼担心也一点。我们看的伯公庙都是比较传统，那这算是一种创新了。不过基本上这种东西变成说是一个格式化的东西啊，那事实上对于文化的影响其实要纳入考量。那如果说它能够再发展到说变成客制化的一种情况的话，我想这是一个蛮好的一个产业。这个是应付这个时代整个的变迁，那这个当然呢，因为这样的话就可能没有办法像传统，你一定要去讲究，那你自己动手或者匠师动手，然后呢就变成是一个艺术品啊，这个就是好像现在的自动化一样，你就放在那个 assembly line 就是输送带，然后就一个等一下成品出来。今日信仰爱谈价，拢拜去草庙爱做年，韩国的三场上四大盒因来跳上跌落的情形看唔到诶。心中哪能研谱的去抢人提前的景象没冇诶？韩国看唔到几条师傅用心去做，去设计嘅艺术部分呢？连信仰都要求快速啦，就是你摆土地北公，就希望下主要种肉特产啦，因为你功利主义才变成这样。唔入去变到一个土地公庙咧，用吊起来吼，因为都吊起来，睇公统都里都做好都吊起来，那规格化完全规格是一样的。那最底部呢，那种艺术的成分，还有那个很虔诚的成分抹下来，但是现在沙菲杜里呢，很少人冇人愿意再去学习那种匠师那种工作嘛，想要速成的这种社会的这种心情，我们阻挡不住了。我感觉时代变化啦，难点啊，免不了我有变化。等于讲，难点爱保留旧的，也有新的，所以新的屯旧的乡下，安尼你可以看得到，木具用时代的伊种的伊产品啊，对北公司有木具用的形式啦。
时代经济部连北公下未做得照片来卖，又价又省钱，是唔过达错北公下就定规矩来生产。按照师傅的数语，每无人传无人接的，嗰度面无买接，未看唔到的，连人前面未唔知道奈。再过2-3年，喺讲上爱屯子孙来讲北公嘅信仰文化，到时节爱讲按到乜嘅好咯，屯菜地就有乜嘅关系咯，会喺乡村传说谈讲么？